儿歌三首，作者罗山。小考拉，我是一只小考拉，黑鼻灰毛胖鼠娃，坐起啃些桉树叶，躺下就睡桉树呀。我的涵养个个赞，我的萌态人人夸，游客把我抱怀中，留影时刻心欢畅。小耳苗，我是一只小耳苗，相貌平平且苗条，不争名来不争利，澳洲国徽少不了。我是一只小耳苗，不善歌喉小声叫，高山丛林任我行，闲适清雅乐逍遥。小企鹅，每天穿着晚礼服，洁白绒衣衬领口，冰岛雪山我慢行，小伙伴们手牵手，海风吹来我起舞，海滩边上亮歌喉，迎着太阳和朝霞，我们勇敢向前走。